好，回到节目当中，原来市场呢，这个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，但是股市后面还有一只老鹰。对，就股市，事实上股市是一个很微妙的哈，错综复杂。因为还有老鹰啊，所以我们怎么样不要以为自己是黄雀 ？OK， 轩哥，那接下来台股怎么来谈呢？你说时间还不到。好，好，那我们那刚刚这个盛姐已经把美股的一个走势好像也先，如果以美股回顾来，台股应该压力在这里啦。哦，好，现在美股已经在这里嘛，所以盛姐说我们慢一拍了嘛，就是在这个位置。但是你看很奇怪啊，我们这里也来一个倒状反转呢。这一个倒状反转的技术性测量满足点是9049啦。9049，好，那我们知道现在季线已经到了9099了嘛，好，大概应该这个底部应该可以支持到这个位置，只是说我们时间比较落后，好，那为何落后？好，为何要落后？为何？好，因为那你手表那时间干无准啊，应该也不是油的问题啦。应该也不是大户条款的问题啦，好，我看是选举的问题，好，选举的问题，好，那为什么公开的秘密？对，好，所以我们去追，好，我去追，好，你把它调到，好，调到那个我带来的那个上一次选举吧，上一次选举就是总统大选，嗯哼，好，我特别把那个6609，好，总统大选的时候就是6609，好，我们看看6609的那里它的 K 线图。好，我们还有22个交易日就投票，22。好，6609是这里，各位看到了，好，这里是12月，好，欧债危机在哪里？欧债危机在8月，这是欧债危机。全世界的股票除了台湾例外，全世界的股票通通从9月开始涨。好，它从9月开始涨，造成什么情况？我这样说哈。全世界的股票都是从9月涨，所以从9月一直涨，所以到了今年的7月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们不是讲欧美股市全世界的股市共同面临一个34个月的转折点，没错吧？是不是？我们说它是34个月转折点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是从这里涨，34是在7月，好，台股唯独例外，全世界只有台湾啊，它的起涨点比全世界落后3个月，好，为什么？因为全世界是9月，我们是12月6609落底的，那我们慢3个月，所以我们的34个月转折在哪里？就是现在10月，人家是7月，我们慢3个月，所以我们的34个月转折是10月。好，那为什么全世界的欧债危机没事了？难道欧债危机只冲击台湾吗？没道理，对不对？应该是冲击全世界，甚至我们是次之啊。真正冲击的是欧洲啊，怎么可能会冲到台湾呢？欧洲当时它涨了，美国涨了，只有台股没涨，所以我们只能归纳，因为台湾那时候有总统大选，所以我们继续跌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离总统大选，你知道这是12月中，总统大选是1月下旬。一月底啊，一月底总统大选在这里，你反推这里到这里的时间啊，是一个月，就是选前的一个月。后来选了以后，我们马政府连任嘛，连任才跳空上涨，涨到8170的，各位记得吗？然后正所税才跌到6857，这个历史就是3年前就是这一个故事。所以你会发现，我们在选举之前，台股有可能逆全世界的股市趋势而跌，这个就是刚刚盛杰为什么说人家欧，我们不是都是跟会办的吗？怎么会慢一拍呢？因为美国没有选举，台湾有选举，所以它会落后。好，反正就是这样啦，我不能说什么原因啦，就是这样。好，我们解盘只能就公开的，不然我就看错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就是这样，我们纯粹从线路哦，对，是没错吧？因为当时也是好，那我要讲的是。现在的你反推嘛，今天是10月29，嗯哼，一个月后是11月29，不是9合1选举吧？反推一个月嘛，反推嘛。如果以这里来讲，那现在的位置不是刚好从这里开始上来嘛？然后它会到哪里？这里不是选举吗？
就这个叫做选举行情，是不是？所以为什么？昨天跟今天要大涨，所以有选举行情哦。哦，当然了、啊，有选举行情哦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你看它压到这里，跌很深，拉到这里，哎，连任的，对不对？不是这样，不是这样涨的嘛。所以我讲的是，那我们这个月是什么时候？我们这个月是6609过来第34个月转折。好，我们回到我带来的那个月线图，啊，你这样一看你就知道。啊、哦，现在啊、哦，我啊、哦，对，第一张好，同学们看到了，看到什么呢？6609就是这里，我刚刚讲的是这个位置，啊、哦，就是总统大选前一个月这个起涨点，嗯、这个起涨点事后回头看它是最低点，这不是涨三年了吗？从6609不是涨到9593吗？然后又掉下来了，对不对？那我说慢三个月，这里算到这里。34个月就是这个月，所以34个月是转折月，所以10月份如果收黑，34个月转折，所以34个月转折不是要逢低买吗？那因为它要收黑，所以你要待到月底买啊，是不是月底？现在不是月底了吗？好啊，只是这两天涨太快，哎呦，如果再大涨，哎，它开在哪里？开在8959，哎，8958呢，哎。像这两天的涨势，我们还有两天交易日啊，它会收红，啊，但是会不会我不知道。我老实说你，我可能到最后5分钟，我都不知道它会不会，啊，因为这个距离呀、啊，都是可以主力可以扭转的啦。我如果用给你美国霸业一的摘了呀，就是反正就是这样。所以反正我们只能说十月份是34个月3年来最大的转折月，我们一个操作原则吧。我说十月份是转折月，你的唯一操作原则4个字。卖红买黑，我现在回顾今天10月29号，卖红买黑对不对？我说如果你遵循这4个字，卖红买黑，你就做对了。为什么？10月的第一个礼拜是红的，就是144周那个10月初红，你卖了，然后杀下去不是杀到不是很黑吗？你再买回来嘛，那你就不会受伤，合理上。好，这个34个月，那这个位置。它是一黑一红两黑，哎呦，洗得很惨烈。好，它杀到哪里？杀到这一条，这一条叫做金融海啸以来的长期下降趋势线。现在过了长期下降趋势线，回撤，这个叫做 X 线支撑。如果就道氏理论，这一条支撑是铜墙铁壁。它这一条支撑撑在哪里？撑在8530，好，8530，各位还记得吗？啊，8500是什么？8500以前我们称它天险，对不对？因为8500是财政部设定要开征正所税的指数嘛，所以我们说8500可能历史名词是天险，不会再来。后来到了8500的时候，我们没有再要求了，我们两脚发软了，我们已经不抱希望，我们也不再诉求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跟公家烧声出，哈、哦，已经讲到讲破嘴了。那时候财政部很奇怪啊，他自己跳出来，我看呐、啊，才那个正所税啊，我看来修正一下比较好，是他自己提的，我们没有在台上讲，我们都没有讲，因为我们已经心碎了，我们已经绝望了，我们已经觉得没什么好提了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以前在该讲的时候都该讲的话，你让我们导播把报纸找出来吗？在开征之后我们都讲过了。好，后来到了8500的时候，财政部说我垮蛋，那提来修正一下啊，啊，就修修修修到剩下一条叫做大户条款，黑不修，意思是说这样还证明了、啊，想不，我还有开征正所税吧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还有历史？嗯，是不是这样啊？好，那个8500到了8500的时候，他就会拿掉。好，那合理上，你为什么不7000拿掉？嗯哼哼，你为什么不要7000拿掉？为什么等到8500？天选。哎、欸，8500它才是障碍啊！我不拿掉8500就过不去嘛，所以我拿掉以后，不是到了9500了吗？这样各位清楚啦。如果我7000拿掉，阿林龙7000总出来，我7000拿掉，你7000就进来了嘛。我8500拿掉，你就买8500的吧。对对。啊，买了以后赚到9500，9500会卖赚1000点，没卖现在回来又白忙一场嘛，对不对？8501，合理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什么时候拿掉？明年如果涨到12000、12000拿掉，你就买12000啊。
大户就来买12000啊，拿到15000，那大户条款不没不啊拿掉，啊、拿掉啊，大户就买15000吧，不是这样吗？啊，我现在拿掉你就冲进来，你买8500了啊，拿到20000点啊，你卖了你不是发财吗？ Okay. 啊，那谁出啊？好，我再次声明，我刚没有乱讲。这个张忠谋董事长是在台积电员工加发每个人员工12000块的奖金，不是台股12000，这是对。好，好，那现在我这样说，这个位置用大格局去看，你34个月的转折是买点，黑 K 的时候是买，买在哪里？空间的支撑就是8500。OK。这样没错吧哈，所以你在8500在34个月转折勇敢买，你今天就会笑了吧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位置是哪里？有人不敢买还放空，我看今天券还增加，他们是误以为什么？误以为这一个是长期头部，他把这一个看成什么？把这一个看成应该是这一个，为什么？12682 10393 9859 9593，这样顺着这样填下来，那这个地方会不会是天险啊？就是历史阶段性的高档，但是我认为不是。好、哦，关键你要先认定啊、哦，是不是？如果要我判断，这里是什么？这里是最后头部之前的最后的大洗盘，这样各位清楚。所以我为什么让各位看到这个地方？我这样说，现在的这个位置就是这个位置，各位看到了。啊，当年，啊，就是民进党执政时代，哈、啊，在9859金融海啸之前，有一个大整理，这是一个在赶顶之前的最后整理。你看他怎么走的，投资人，你看哦，这是7135是那个民进党执政时代的第二任连任，啊，就是叫做319枪击事件那个位置，连跌5个月。这里是5255啊，这个地方这里啊打了一个长期底部，各位看到了，打了长期底部以后拉过来，拉过前高7135，拉到了7476，过前高不是创新高了吗？嘿，但是它碰到21个月转折，过前高以后连三黑，投资者看到了连三黑，当时啊市场也会觉得是什么？觉得啊，我看啊行情结束了。啊，创新高，连三黑不是长空确立吗？这个反转下跌，那个指数跌到哪里？跌到接近2年移动平均线。好，这时候啊，这你知道这个盘，投资你自己想象，月线连跌3个月，啊，从7476跌到哪里？跌到6232，跌了1200点，连三个月跌了1200点，哎。七千多点跌1200点，比现在9000多点跌1000点严重哦。嗯，跌到这里，他说啊，是呀、啊，长空跌到2年线，2年以内的投资者，就是过去这2年的投资者，没有人赚钱。这时候大家终于失去了信心，绝望的出场啊！行情有结束吗？拍谁没有？你把它消掉。你从3个月之后，大家都看坏，从这里开始，各位看。连红从这里开始涨，涨到9859，刚好涨15个月。这15个月里面，月线只有15个月里面月线只有3根黑线，那也就是在15个月里面连涨12个月，休息3个月，这样可以知道那个比例。结果从6266232涨到9859。这15个月将近1年多的时间，刚好涨几个月？哎，涨几成？涨五成。好，如果没有错，这一次的低档是8501，啊，8501，34个月转折向上，这里往上推，你从下个月开始算，11月、12月有2个月，明年整年12个月就是14个月，后年的1月选总统，总统大选刚好15个月。好，这15个月反推八，如果是8501，不用特别强，不用历史留名，比历史强，不用，就跟这个民进党时代这一波15个月涨多少？涨5成。这里如果涨5成，投资者自己算，民间讲的12000也不是乱讲的，
啊，也不是乱讲的哈。那一万张忠谋要花12000块了，不是12000点的啊。如果这样，不是12000吗？你再加50%不是吗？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如果是这样，那现在的位置在哪里？在这里。我回忆当时的这个位置，所有的投资者跟现在的气氛一样，大家说行情结束了，我看玩完了，这个三阴线我看死了，大家停损出场之后连涨15个月，你觉得怎么样吗？会不会再回来？我告诉你，在9000多点的时候，又是全民投资运动，所有人都来了。我在这里接到电话，他说：“林老师啊，请问一下，你看我要不要进去？”他说：“怎样？”我说：“我所有的朋友财产都进去了，剩下我还没有进去。”那时候我记得我比较保守，我那时候已经在这个地方，我记得从5月份我就保守，我就在民权的那个节目我说：“嚯，我连续呀、看保守2个月。”啊，所以我说我的心境，我记得明白，你知道我的心境是什么吗？我说5个字，无疑问苍天，就是这里，是不是？因为我们算过了，转折点89个月在这边，就是在这。所以如果我这样推，我大胆说，现在的位置就在这个位置。好，那大家会赚到吗？不容易，为什么？月线连三黑之后，你知道它的下一个吗？月线连5红。好，各位这样算。月线，我们现在到现在10月嘛，哈，转折，月线连5红是什么意思？11月红，12月红，1月红，2月红，3月红，那5红之后不是创新高吗？你知道到明年3月是什么时候？我说明年3月是全世界共同的转折点，是什么转折？明年3月是什么日子？明年3月是92年3月。过来到104年3月，刚好满12年。好，92年3月是全世界共同的上一波的多头起涨点。从这里涨到哪里？涨到 SARS， 不，涨到那个金融海啸的顶点9859，刚好55个月。9859到明年3月刚好是89个月，所以明年的3月是历史这个9859的第89个月，是 SARS 起涨的144个月，那是全世界共同的转折点。好，所以晚上你会看 FED 会不会提早升息？我告诉你，不会，不可能。为什么？没有转折。OK，FED 会在没有转折的时候突然美国从这里崩下来？不会，如果有，也是明年三月的事。奇怪嘞，欧美股市啊，这摆个无得惊嘞，你嘛无得惊啊，因为先生已经先惊了，对不对？他也在骗人啊，已经在临门要公布的时候嘛，无得惊啊。要升息，每个月讲一次。要崩盘，那一些国际级大师啊，别帮啊，老师这个末日博士哎，帮哦，有熊市来了什么的，有熊吗？对不对？老一会熊，一会牛，一会熊，一会牛，一会要升息，一会不升息，一会 QE 怎么样？哎呀，天下乌鸦一般黑了。OK 哈、哇，真的有一套法则可以适用这个全球的技术分析，的确是件很美好的事情。好，那再次跟大家做个提醒哦，极简投资法有3位大师。